哎，于经理，啊，您好，我是昨天和一个年轻女孩搬到311的，然后我刚才给她打电话，她没接，所以我怕她出意外，想请你们。哦，她出去了，一个人出去的。什么时候出去的？2个小时前啊。谢谢谢谢谢谢。哎，于经理，哎，谢谢你了，有什么情况你给我打电话，辛苦了。不要乱上网，不要去看那些东西，对你不好。我不看，我就自己写点东西。怎么了？没事儿。那个，你想吃什么喝什么，不要忘了发微信给我。嗯，那我先走了，再见。晚上见。晚上见。果然你们是一伙的，合起伙来骗我。停。他一定是看了你给我发的讯息。燕队，我们已经在去那个别墅的路上了，然后也通知那个物业在周围找人。燕队，给我发个定位，我现在马上过去。哎，燕队，燕队，哎，对，要不要通知赵群他父母？先不用吧。不要乱上网，不要去看那些东西，对你不好。我不看，我就自己写点东西。发现什么了吧？啊？遗书。啊？小敏，发现了赵群的遗书，你马上定位赵群的手机发给我，然后报告严队，通知相关部门到达现场，展开搜救。从我鼓起勇气，选择说出自己的遭遇，指控伤害我的人那天起，每时每刻
我都在接受道德审判。之前我的每次犹豫、纠结、软弱，都成了被道德定罪的证据。我被伤害的事实，因为被定罪的道德，无法获得法律保护和舆论同情，还可能构成我另一个罪行，侵害了伤害我的那个人的名誉。刑事犯罪嫌疑人和民事诉讼被告，他和我，到底谁是受害人？离开世界的这封信，不是我为自己洗白，相反，我来面对千疮百孔的我自己。那些我自己都解释不了、真实呈现的我不否认，每个都是我。屈服过，反抗过，贪婪的，清高的，软弱的，勇敢的，猥琐的，无畏的，他们都是我。我从来不是一个完美受害人，只是一个满身缺陷，努力辨识自己，穿越迷惑，终于看清，却为时已晚的普通女孩。我承认自己犯了软弱罪、贪婪罪，承认自己有过功利虚荣，妥协过，软弱过。我为自己的人性弱点道歉，对不起。我被伤害，是因为我不够好，找不到时光机器，回到4个月前。就让我关机重启吧。我知道这么选择会伤害你吗？爸妈，原谅我的最后一次任性。感谢体恤温暖我的人，你们的存在让我知道，这个世界并不糟，只是我不够好。应该就是这个附近。我们已经到这儿了，你们从底下上来大概20分钟，急救设备和担架都带了吧？行，快点。那边。应该就是从这儿。如果能重新活过，我会努力做个对违背自己意愿的一切人、一切事儿勇敢说不的人。不管对方多强大，我多弱小，这是一个好律师教我懂得的事儿。寻寻，寻寻，
赵雪，小心！雪雪，赵雪，雪雪，赵雪！到哪儿了？快点，我要下去。别跑！赵雪，赵雪，小米，小米，收到，我找到了。哎，有生命体征，还活着。小心，小心！初步判断，身体有多处骨折，伤势严重，马上下降担架和捆绑带。你们再多下来几个人，带上保温保暖的装备。快！马上联系医院，准备抢救。收到。活着。你在医院呢？什么情况？现在？跳下去的地方大概有40-50米高吧。身体右侧落地的，所以右腿反向，手臂变形。身体多处错位骨折，幸亏掉下去的时候被树枝挡了几下，缓冲了一些撞击力，没有伤到脑部和脏器，所以没有大出血。要不然的话，就是跳下去不死，也会失血失温。手术多长时间了？
光复位手术已经做了3个多小时了，不知道还要做多久，现在还在手术台上。医生说，做一次这样的手术就像是走过一次地狱，生活的痛苦谁都受不了。也担心他醒过来的时候情绪不稳定，发生意外，有加重伤势，所以跟他父母商量了，等麻药一过就给他上镇痛镇定，让他一直睡。所以这2天他都不会醒啊。医生还说什么了？需要长期康复，2条腿大概膝会一长一短吧，残疾了吧？林涵，帮我一个忙，就是他手术治疗所有的费用，包括后期康复所有的费用，全部都由我来负责，好吗？他不会要的。那就用你的名义，或者你帮我想一个办法，总之让他接受，好吗？我试试吧。谢谢。总之要用最好的条件、最好的药，只要少遭罪。他才多大呀？怎么就搞成这样了呢？赵寻妈妈的心脏也要做检测，医生挪了张床让她休息，康辉在那边陪着呢，这边我盯着。回去休息吧，别耗了时间。今天早上，他很开心的在给我们做早饭，我还挑了一段很好听的音乐。然后他让我去洗澡，应该就在那个时候，他看到了康辉发给我的微信，知道成功要起诉他，他肯定是误会我了，他觉得我在帮着成功一起起诉他，我应该把手机随身带着的，是我太大意了。不怪你，有没有这根稻草，骆驼都会被压死。就算他今天没有看到你的微信，不久之后他也会收到法院的应诉通知还有传票，每次出庭都是一劫，比现在更加猛烈的油煎火烤千夫所指。你觉得他还能撑多久？这个结果是注定的。我一直在劝成功不要用这样的方式。我知道，没人像你这样，一面维护委托人，一面还要去保护他。这件事情一发生就注定了他的事，你不过是顺势而为，我呢，是逆势而行。赵寻最后会发现，他抗争的是他自己一手造就的事，而我们谁也没有力量去改变他。其实你比谁都明白，
但你还是逆势而为了，是因为你懂他的处境。林看，你就那么想躲开我？为了躲我，连保博这样的机会，你都宁肯放弃？我真的就那么……我真的从来就没有奢望过会有什么结果。这3年，我发乎情止乎礼，我从来没要求过你做过任何事情。我从来没有碰过你一指头吧？当然，如果我说真有那么一点私心，我就是希望你能出现在我经常可以看见的地方，用你的青春点亮我后面的日子。但我同时更希望，用我的力量护送你未来的人生，这对我来说就足够了。难道就连这一点，你都不能接受吗？不能。我想给你的你不要，你想走自己的路，那我成全你。喂，任正，好，我这儿今年有个毕业生，想去你们大帐啊。对，他之前给你们投过简历，叫林看。是，我向你保证，绝对是个好苗子，你亲自面试一下，好好栽培。成，那行。好，林看，不管你怎么看我，但我还是会尽一切努力去维护你。为你的前途保驾护航。为了摆脱你，我宁可放弃赌博，却无法放弃你为我铺好直接进入大阵的路。我没有勇气说我不要。在进大阵之前，我去面试过很多家律所。以我的学历，跟那些国外名校、海归硕博比起来，毫无竞争力。如果没有他，我进不了大阵。国内前5的顶级律所。吴老耳提面命，把你塞给我。你们俩关系很好啊。坦白说，你的学历履历不足以进大政，更不足以进我的律师团队。但是为了避免你到其他团队让别的律师为难，第1年蓝本实习就跟着我吧。谢谢您。谢吴老吧，去人事部门报道。哎，小刘，有个你这林什么？
林看，门子里面一个赶。好，林看，去你那儿报到办入职。还有一句丑话说在头里啊，在我的团队呢，压力会比较大，我不会对谁特别客气，扛得住你就扛，扛不住别勉强啊。谢谢任律。我没有和任何人解释过。对不起，师姐，我之前误解你了。没有误解，所有人都没有误解我。如果不是他，任正不会亲自面试我，进不了大臣，也得不到一步登天的入职机会。我非常清楚这一点，所以我没有勇气说我不要。10年来，我拼命的工作，想要证明，成就我的是我自己，而不是他。可是我证明不了，如果没有他，就以我的能力，会不会有这么高的起点？我一直自证的事儿，自己都说服不了，怎么跟别人解释呢？我跟你说说我的事儿吧。7年前，我刚分到刑侦队，接手了第1起强奸案。受害人是个比赵璇还小的女孩，嫌疑人也是位有地位的男性。那起案子也不具有暴力胁迫的显性犯罪元素。我把这一类的职场性侵定义为软强奸。那个时候我刚走出象牙塔，成为执法者，满脑子的精英意识，一丝不苟地推敲每一个证据的扎实、严谨还有充分，力求程序正义还有结果正义。我把自己轮流放到警察、检察官、法官的位置上，不停质疑、推翻受害人的指控证据。做不到铁证如山，我绝不过刑侦官，不让法院和检察院找出一丝漏洞。你和他相处的前期，你有足够的时间、空间、自由度，可以明确表达自己内心真实的想法，避免对方误会你们之间的关系，进而发生性关系。为什么你在这么长的时间里，你的态度还是暧昧不明呢？既然职场性骚扰这么困扰你，你为什么不辞职？你为什么没有向公安机关求助，向他的上级投诉呢？案发时你有机会也有条件逃离现场，你为什么没有那么做？你为什么放弃任何言语、肢体上的反抗？你有跟他表达过“我不愿意，别这样”类似的意思吗？不愿意，但是从头到尾一个不字也没有说。是什么让你张不开这个口？最后因为证据不足，案件被撤销了，嫌疑人也被释放。我以为自己办了一个无懈可击的案子，捍卫了程序正义。结案第2天，女孩死了。他在遗书里说，他不知道该做什么去证明自己，只剩最后一样。
他的死让我刻骨铭心，没人归咎我，但我知道，我也是把他推向绝路的一只手。程序的严谨，结果的正义，我的职业荣誉，统统被我摆在他的个人感受之上。从他来报警的第1分钟起，如果我不是那样居高临下的审视他、质疑他、审判他，如果我给过他一点体恤、一点安慰的话，也许……他让我知道，虽然我是一个执法者，但宣判的也只是法律本身。他也让我明白，警察其实也是医生，偶尔治愈，经常帮助，总是安慰。从那以后，我再接手强奸案，我时刻告诫自己：你对受害人做的是倾听、共情，还有保护，不是审判他。从悬崖上下去那会儿，我怕极了。怕下到底开灯找寻，和那女孩一样的结局。我第一次后怕、后悔。也许我不该鼓励他说出真相，不该推进他报警指控。执法者该怎么做？帮受侵犯的女孩大声疾呼，就让他们承受众目睽睽的压力，还是对受不了压力的女性选择屏气吞声，把伤害锁在内心深处，报以理解？我不知道。其实我们两个都是在赵群的案子里看到了以前的自己。刚下完雨，穿件衣服吧。哦。网上现在说些什么？说什么的都有。有人说他是自杀作秀，也有人很同情他，倒向他那边了。别人眼中的黑或白，真的比活着还重要吗？比命还重？并不是。你说的对。新路，我已经决定了，报告了。好。
时间不早了，早点睡吧。我一个人再坐一会儿，你先回去睡吧。晚安。晚安。哎，陈董，还没起啊？哦，起了，有啥事儿？对不起啊，这么早给你打电话，能马上见个面吗？什么时候？就现在吧，到我们家来。具体有什么事儿吗？告诉你一个我的决定。还有，委托你向赵寻转达我的善意。哦，好，那一会儿见吧。好，我等你。萱萱，你对那个姐姐做了什么？我没有做什么。你怎么了？你什么也没做，她会自杀。萱萱，爸爸没有逼她。不是你逼的，还能有谁？萱萱，爸爸真的没有做。你要相信爸爸。我不信你，你个骗子！我再也不想见到你了。萱，我还有一件事，我想要萱萱的抚养权。你要萱萱的抚养权，是因为她是你唯一的财产继承人？无论她跟谁过，她都是你我唯一的财产继承人。我不在意什么名头，我相信萱萱也不会在意。那你为什么要她？我绝对不能让她觉得我在被迫离开这个家的时候，轻而易举地放弃了她。所以要摆出一副争她抢她的样子，让她面对离异的父母的时候心里会好受点。我不是摆样子，我是真的要她。你要她干嘛呀？你能每天照顾她吗？能管她的学习，照顾她的吃喝，安排她做运动，肯分出从商业扩张、企业增值，还有红颜知己那里拿出大部分的时间来照顾她，看着她一天一天的长大。我会尽力的。你怎么尽力？你现在跟她的交流都成问题。我知道离婚之后会有很多改变，我最大的改变就是想重新做回一个好父亲。你是害怕她叫别人爸爸吧？你怕她心目中有别的男人来取代你的位置吧？心路，我跟你说，3天以前，我根本不会介意我的儿子会怎么看我，也不会在意失去他的崇拜。我知道他听过很多风言风语，我可能在他的眼里不是一个好父亲，但是我相信有一天他长大了，成为一个真正男人的时候，他会理解我，会明白的。但是你知道吗？警察把我带走的那天晚上，我真的害怕了。
我怕我的儿子会看不起我，他会想，他的爸爸怎么从一个超人变成了一个罪犯？原来除了权力，还有你在乎的东西。当然了，我在乎他，还有你。虽然现在我已经失去你了，西路，你可以没有我这个丈夫，但是轩轩不能没有我这个父亲。我知道，无论是法院判决，还是让他自己选，他都会选择你。所以我请求你把他让给我。我想告诉他，在他爸爸妈妈离婚的时候，爸爸什么都没有要，但是我必须要跟你争。我儿子心中的我，必须要由我自己亲自来塑造，别人没有办法代替。Non-perfection, I remember that. Like to break my heart, although I pretend not to be her. Non-perfection, I still think of that. You jump octave and turn the key to high. Ooh. 时光缄默，圆缺失色，黑暗中小小一个，神色自若，波澜壮阔，看透了冰与火，各自挥霍。读懂了爱与痛，都是枷锁，就此别过，转身离开解脱，让过去的过去投生于将来，按下暂停键，重新决断，让此刻的延续出发去下一个，有谁能完美，能放下狼狈，人生在沉浮中起落，体会爱的滋味，有谁能完美，就让它完美，爱无畏，心有愧，让时间